Excel 啊，我说你要把统计学到 Excel 很重要了啊，而且很好的，前面这一段是很好的工具了啊，所以你一定要把它弄清楚。OK， 好，接下来我们很快看一下连续型。然后连续型的话，我这边先让大家了解这4个抽样分配长得什么样子，然后呢，到信赖区间会讲一次，又重复一次，然后呢到假设检定又重复一次，它重复了3次，我相信大家应该会了解吧，会知道这个重要性。所以你不要急着说第一次就不知道老师要怎么应用哦，它怎么应用？只能告诉你说啊，你先把它看懂，再知道怎么应用。OK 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先大家说明清楚一下。好，那连续型的激励分配，阶段型的已经知道了啊，就是从样本空间对应到实数系，它阶段型的话是对应到整数。那现在连续型的激励分配的话，当然是对应到实数，对不对？对应到实数。但是我们在整理它的那个激励分配的时候，就跟阶段型不太一样，对不对？因为阶段型只有单点有激励，那连续型的话是一直 continuous， 对不对？那所以它的做法就不太一样。但是前面这一段基本上是一样的概念啊，就是把它转变成那个随机变数的话，比如说全校的，我要量测全校学生的身高的激励分配，对不对？全校学生的激励分配，中山现在大概有剩8000人吧，很久没有了，8000吧，啊，7、8000，早期我们那时候大概9000多，晚英就占了3000多，对不对？所以那时候比较多，然后呢就一直砍。OK， 好 ，Anyway， 我只要知道全校的身高，那最简单讲是把每个人找来量一量就好了啊，对不对？啊，这么简单的事情，为什么学统计就把它想得非常复杂，对不对？OK， 然后把每个人量一量，然后呢画什么图？画什么图？去看它的分配。画什么图去看它分配？你们要注意哦，我问的问题几乎都是讲过的东西。你只要跟不上真的是有点困扰了。我都一讲再讲，你只要没办法跟着我的步骤去那真的是会有一点困难OK， 画什么图啊？还是不知道？直方图啦。OK，8000个人，你把它画直方图啊，就可以看到它的分配啦，不是吗？了解吧？也画过了。所以我说你上课你一定要跟着我的步骤走，你才会进步的。OK， 那我问的问题几乎都是以前讲过有答案的这些东西了所以你要习惯我的方式OK， 前面你不要以为前面，所以我一直讲说我这个是整个是一直铺陈过来，对不对？一直有连续的，不是说前面学一学就把它忘掉，对不对？了解意思吧 ？OK， 好，所以大家习惯了好，那激励分配就画这个图啊，直方图啊，对不对？那这个直方图在很多我这个是用那个画的当然这个是这个图不是很好的那我是那时候没有把它放过来，这变成是乘积的了乘积的。但是你把它想象一下，这个是变成是身高的话，当然是从140到180或190之类的，对不对它就长成这个样子，直方图。那直方图记不记得上次我们就是说把它修移，把它画 polygon 多边形，对不对？然后再把它修移，就变成这个红色的线，就是所谓的 PDF， 对不对？那当然跟间断型一样我们不希望用这么原始的东西去 fit 这个 density function PDF， 当然就会给定一个函数，对不对？还有一个有名有姓的所谓的分配我们初懂都是做这个事情。那但是到研究的阶段呢到你研究的阶段，你就会想要说，那我能不能去找一
那这种东西，比如说像你必须选很多资料，对不对？那你可能不是常态啊，那你也不能强迫它变成常态啊，对不对？那你就要用所谓的有一个最有名的叫 kernel density function， 对不对？一个方法去把这个 PDF 做出来，那它就是把它切很小块，它把它切很小块，这样子去 fit 这个 distribution，OK。但是在初懂的阶段，就是说它就给你特定的几个 distribution 去 fit， 去看看它是不是这个方向。在初懂里面，等一下我们要看到的，第一个最简单的就是 uniform， 第二个常态分配，抽样分配的话 uniform 不算了就从常态分配、T 分配、chi-square、F 分配，就这4个，这样子。那 uniform 是用来做所谓的那个随机变数，就是模拟，对不对？模拟的 simulation 的作用 ，OK， 所以这个是不太一样那抽样分配的话，这4个抽样分配 normal、T 检定、chi-square 检定、F 检定是变成是来做信赖区间跟假设检定的所谓的抽样分配。初懂就是学这些东西 ，OK。好，那基地分配长成这个样子，所以我们关心的对，这边又画了 polygon。那这边 polygon 的话，这样子再把它修理，只是要让它面积一样，对不对？面积保持一样。但是呢 ，PDF 在这个红色线之下的 PDF 有一个条件，有2个条件。这个函数是不是 PDF？ 要怎么去确认它？这个是在数统里面，所以我只能用讲但是是很简单的概念，就是说这个的积分，这个 PDF 一定要大于等于0，不能是负的不能是负的 ，OK， 那一定要大于等于0。好，这是 trivial，OK。第二个条件就是它的积分总面积要等于1，只要符合这2个条件，它就是 PDF， 它就可以成为 PDF。了解意思吧？总面积是什么意思？从这边积分一直积到这里，在这个红色线之下积分，它积出来是1，就是总面积，对不对 ？OK， 好，那所以是长尾的话怎么办？如果它另外一边是延伸到无限远，那这样子也算吗？延伸到无限了，对啊，无限，大部分的都是无限的，大部分都无限大，所以通常我们是讲负无穷大积到无穷大，就看你哪一边是大于0，那只要等于0的话，就等于是有积跟没积一样，OK， 所以一定要大于等于0 ，OK。那通常到尾端的几率通常很小，对不对？到无穷大几乎是不可能，在现实生活里面，那积分就很小，那都没关系上次我们讲，你把这个图弄，算出一个面积，算出一个总面，算出一个面积，这个直方图可以算面积吧？对不对？方块面积把它加起来是总面积你把它标准化，对不对？然后除以这个概念我说概念上除以标准化，比如说这算起来，假设是13.5，随便讲一个数字，这个总面积13.5，最后呢，我是不是要把它标准化成1，对不对？那怎么标准化？最简单的就除以这个 y 除以这个嘛y 把它除以一个常数嘛，对不对？好，除完之后，这个高度这直方图的高度本来是个数，它除以总个数就变成比例，对不对？再除以一个 constant， 总面积的 constant， 那除来除去，它的高度变什么？变没有意义，对不对？变没有意义，了解意思吧？所以我们要看的是看面积，这个高度到时候我们真正打出来之后，常态分配打出来之后，你大概可以看到标准常态分配的高度是0.39左右，没有意义的 ，OK， 没有特别意义，但也不是几率，也不是什么，通通不是。所以在常态分配在连续分配里面，我们要看的是看面积，对不对？看面积，那什么意思呢？看面积就这个左边这个 P probability of A X 在 A 跟 B 之间。好，你把它联想，我假如问你说，请问一下身高150到160之间的比例是多少？你会不会算？保证你会算，全校150到160之间，请问一下它的比例是多少？你会不会算？怎么算？
算那个比例？就是几率啊。对呀、对呀、就除总个数就好了，不是吗？了解意思了。好，那这个意思一样啊。好，150到160，你把这些人积分，数学只是讲积分而已，对不对？那我们实物上来讲，个别的话，当然就是把这个符合条件这个当分子，它总的来说当分母，就是几率啦，对不对？哦，它只是换个语言啦，换个语言，就是要用积分的，就是用面积来代表。OK， 好，那有3种不同的就是表达方式，一个这个是区间，对不对 ？A 跟 B 之间，那另外一个是叫做左尾 ，x 大于小 x， 这个是左尾的几率 ，x 小于啦最小，它这个是大于，应该是打错了啊，没有符号跑掉，大于对不对？大于的话是算右 ，OK， 好，到连续分配以后，左尾、右尾、中间，请一下你分得清楚吗？就这么3个事情而已，就是玩图形，了解意思吧？啊，或者是双尾，双尾的话就是左尾跟右尾，中间不算，对不对？就这几个而已，了解意思吧？啊 ，OK， 那我相信大家聪明才是，啊，应该不会觉得困扰才对。那后面这一段全部在玩这个左尾、右尾、左尾、右尾、中间啊什么，你一定要搞清楚。OK， 我们那一年是初中最后一年 ，OK， 所以我现在跟人家比年龄都是比看是念初中还高的。结果呢，我们那一年考大学的时候，我不知道有没有讲过这个故事。大学4年级的时候，我们要考预官，那一年第1年加考智力测验 ，OK， 所以我们那一年叫白老鼠 ，OK， 大3联考也是考那个第一届考那个叫电脑阅卷 ，OK， 啊，然后44年跟45年，43还是43、44，对，43、44是抽国民兵，对不对？也是白老鼠年 ，OK， 但是我没抽到，结果去当陆战队了 ，OK， 好，结果我们那一年哦很好玩，那个我很多同学啊，就因为考预官的时候，因为加考智力测验，所以智力测验没过，就没有考上预官，所以我们在笑台大智商不足，也很讽刺。那个智力测验里面，你只要有去考过的话，你知道有那种它分了好几种类型，有考那个国文的那个什么片语啊什么之类的，然后考数学的基本的数学，那另外考图形，他最喜欢考那个图形，就是立体的，然后让你看说这个是缺哪一块，有没有？立体的，就是抽象的。其实智力测验是要考你抽象的概念，对不对？哦，而不是讲说1就是1，2就是2。是要考你抽象的概念，那这个还考立体哦，对不对？那左边缺一块，还是右边缺一块，还是中间缺这样子？啊，我们这个是平面啊，了解意思吧？哦，我们这个是平面而已，是左尾，它左尾就是右尾，全部减掉右尾就是左尾嘛，对不对？啊，类似这样子换来换去而已 ，OK。那再加上角长还是对称，那更容易换，对不对？左边右边，左边右边，它中间不算 ，OK， 类似这样子。所以我相信啊，大家的智商应该都是差不多150左右啊。所以这个160，那才160啊，不高了。OK， 啊，但是说实在的，这些跟智商都没有关系。我认为 ，OK， 啊，你就多讲，你既然要把这个东西学好，你就多讲，把它讲出来，你不要坐在那边听啊。所以你要跟着我的思维走啊，就这么简单了，对不对？哦，我不认为这些有什么困难，太困难，说什么啊非常难理解的东西。哦，当然我熟了是没错，但是你一定要跟着这个步调走才是啊。OK， 好，不要真的不要像说我问你 continuous 啊，这个子方图已经画了 n 次了，你还都没办法反应，那真的就是就是我也很难讲啊，因为我是认为是内化的问题，很多学习的东西真的是内化。啊，为什么是内化？因为你现在都只想 input， 你没有 output。OK， 那我一直强调 output 的重
对不对？啊，你一定要讲出来，或者写出来，或者那个动作去体育的东西或者舞蹈的东西，你要动作要做出来 ，OK， 你才有办法内化啊。OK， 好，那 PDF 跟 CDF 啊，这个就再重复一次，我们把阶段型跟连续型的符号用一样的啊，用一样的方式来表达。那 PDF 的话，它是稍微注意一下，连续型的 PDF 就跟间断型的 PDF 啊 CDF 就有一点关系，就是所谓的积分微分的观念，对不对？那这个是x 小于165啊 ，x 小于165很明显的，你就画一个165，假设在这里，那就是左尾的几率，就是这个面积，对不对？那 PDF 就是这个几率左尾的几率的定义，那它积分当然是从负胸大积到165，对不对？然后在这个红线之下积到165 ，OK， 这个就是 CDF 啊 CDF， 那 CDF 微分就变 PDF， 啊，它的微分就变 PDF，OK， 那你放心，积分微分我们只讲到这里，也不会叫你做，对不对？到时候都是Excel查表啊就结束了，但是你要有这个观念，对不对？然后积分微分的观念，就这样子 ，OK， 好。好，那接下来很快谈5个了，总共5个所谓的分配。那第一个就是所谓的均匀分配 （uniform distribution），uniform distribution。那在第一次的作业我们已经做了，啊，其实已经做了，就是所谓的 uniform A 到 B 之间，对不对？好，记不记得我们是假设是60公斤到90公斤，对不对？啊 ，uniform 产生，我就是用 RNA 而已，对不对？那这个 RNAD 的啊 ，RND 就是产生 uniform distribution 的一个函数，对不对？在 Excel 里面，那它的，只要现在倒过来看，说它的 PDF 长得什么样子，就是 X 是在 A 跟 B 之间 uniform 的话，那它的 PDF 就长得这个样子。好，这个是 E 除以 B 减 A，E 除以 B 减 A， 为什么要 E 除以 B 减 A？ 那它的 range 是在 X 是在 A 到 B 之间。你只要把它画图，是不是变右边这个 A 到 B 之间 ？A 到 B 之间，然后它的高度要变成多少 ？E 除以 B 减 A， 为什么？就是要让它的总面积变多少？变1，对不对？一变1，这个 f of x 就叫做 PDF。它这个是大于它有大于0嘛，对不对？啊，这个大于0，所以它就叫 PDF。了解意思吗？好，所以我可以造出任何的 PDF。好，都是叫 PDF， 当然要有意义的，对不对？啊，要有意义。OK， 好，所以这样子计分出来就是 PDF。这个符合这个条件就叫 PDF。好，那这 uniform PDF 的，我们想求它的 CDF， 对不对 ？CDF， 啊 CDF 的话，它就是 f of z， 记住这个是它的定义而已，这一条是它的定义而已。f of z 就是大写 F 是 CDF。CDF 是累积分配，对不对？它累积分配在 continuous 就是用积分的，但是它的基本的定义是 P 啊，被定掉 x 小于等于 z， 这个 z 是跟这个 z 造型而已，对不对？这个是 z 造型而已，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值，对不对？这其中一个值。好，那假如这个 z 的话，意思就是变成是从负胸大积到 z， 对不对？积到 z。那假如是 f of x PDF 等于0的话，那积起来还是等于0啊，对不对？所以没关系啊，看你从哪里开始是正的，才开始从那边积嘛，那所以这边我们标准的写法，负胸大到 z， 所以事实上你把它带到这里来的话，负胸大到 A 都是0嘛，所以根本不用积，那就是从 A 开始积起，对不对？从这个负胸大变成是从 A 开始积起才有意义，对不对？好，那这样一积起来的话 ，z 会在 A 跟 B 之间，对不对 ？z 任何一点会在 A 跟 B 之间，那它的几率就是变成是 z 减 A 除以 B 减 A。OK， 那你看一下这图形的意义，本来是这一块的面积除以1嘛，对不对？总面积是1嘛，我现在从 A 积到 z 的意义是什么？是这一块的面积嘛，对不对？这一块的面积除以总面积。那但是，你只要从举长方形的观念来看的话，这个高度是一样的，所以呢，这个的面积
这个面积除以总面积的话是等于多少？事实上是等于是这个的长度除以这个的长度，对不对？比例嘛，成比例嘛，OK， 所以是 z 减 a 除以 b 减 a 总长度而已，它高度都一样。OK， 好，所以你把图画起来的话，它会变这样子。OK， 那你一定要习惯这种画法。uniform 的话，它是从 A 慢慢直线上升，一直到多少？到 B， 对不对？那积分起来是不是会变成这样子？到 B。OK， 那 Z 呢是在 A 跟 B 之间任何带一个数字，你把它带进去，对应过来这个就是 f of Z， 对不对 ？Y 的长度 ，Y 的高度是 f of Z。好，那这个意思怎么读？意思就是说我 Z 任何一个地方带进去就是几率了，是 CDF 的几率，对不对？好，那最高会到哪里？最高到哪里？最高到 D 嘛，对不对？所以 f of B，f of B 大 F of B 带进去 ，B 带进去，应该是多少？应该是1啊，对不对？应该是好，我只要带任何一个 f of B 大于 B 的一个数字，大于一个 B 的数字，比如说 B 加1大于它，请问一下这个值应该是多少？还是1，对不对？因为这平的嘛，这平的。那一样，带小于 A 的话，就一定是0，对不对？好，所以你就看这个图就是，它带 Z 的话，你就是算它面积，这样子。OK， 它本身就是几率，了解意思吧？但是 PDF 不是几率这个不是几率。OK， 好，那所以呢，我们只要举任何一个例子 ，uniform 2到7，或者是前面我们那个习题的例子，60公斤到90公斤，或者是140公分到190公分身高的话，都是uniform的话来看的话 ，OK， 好，那我们关心的3个区间让你练习的让你练习，就是 Z 小于等于4，就是左尾的几率，对不对？是多少？那你就把它带进去而已，是不是？好，那假如是在中间的一个段，就是3到6，就是中间这一段 ，OK， 那一样就是6减3除以总长度嘛，就是0.6，好，然后这个是右尾的几率，好，你要怎么算？就这样带进去了 ，OK， 那第4种当然就是双尾，对不对？好，就是1减掉这个中间这一段就是双尾，对不对？就代表双尾，所以大概简单讲就这4种形态而已，对不对？左尾、右尾、中间，1减到中间就是双尾，就这样子。OK， 好，那这个你一定要弄清楚，因为后面会稍微有点复杂，是因为它写程式的关系、语法的关系，它为了让你方便，所以它写了有左尾、右尾，有左尾、右尾的，你就要减来减去 ，OK， 你就要看是求哪一段的面积，你就要自己减来减去，知道那个方向。好，那后面的几乎都是同样的这种例子，你就是查表，对不对？因为我们没办法查了，就是直接用这个公式算。那后面从常态分配，T 分配、卡方分配、F 分配，通通都是用 Excel 算，就是这样。好，那用 Excel 怎么算？很快我们就把分配看一下。常态分配 normal distribution，OK，X 符号用随机变数的分配写成这样子。Here normal mu sigma 平方 ，OK， sigma 平方，这个叫它的参数，对不对？这个叫参数。那有时候我们会把它的变值也写出来，所以这边会写一个小 x， 对不对？它用 semicolon 分一下，就前面的小 x semicolon 分一下那这个代表它的变值，就是这个里面的 x， 这个 x 好，那它的 CDF， 那它的 PDF 长成这个样子，然后你注意一下它的 support 是从负穷大到无穷大 ，OK， 但是你真正画的时候，大概在正负4之间而已，剩下超过4大概已经太小了它6个标准差更小，对不对？正负6个标准差更小所以这个是稍微有一个概念。好，那你看到这个 exponential 负2分之一 x 减掉 mu 除以 sigma 平方，你看这个函数
这个函数，你就知道它 x 是对称一面，对不对 ？x 对称一面，那平方的话是抛物线，对不对？几乎是抛物线，所以你等一下看到它图形，它长得就是对称，啊，对称于哪里？对称一面，对不对？对称一面。好，那通常早期因为计算的方式，啊，那不方便，那它所有的统计，在最早期的统计，它因为计算不方便，所以它会做很多图表让你查，对不对？图表让你查。好，那我们不能因为谬一改变，sigma改变，我就给你一个表，给你一个表，不可能，对不对？不可能的事。所以我一定全部要怎么样？全部把它标准化，然后我只提供标准常态分类的查表让你查。所以你现在去看所有的教科书后面都还有标准常态分类这个表可以查。对，但是我再提醒一下 ，Excel 所有的值都可以算，对不对？啊 ，Excel 所有的值都可以算，任何谬带进去，任何标准它带进去，我都可以算它几率，所以根本没有这个问题，对不对？根本没有这个问题。啊，全部用原始的常态分配去做就可以，根本不用标准化。OK， 但是当然你要了解了啊，它这之间的关系。好，什么是标准化？一般来讲，随机变数任何一个随机变数减掉 μ 除以 sigma 就叫标准化。啊，这个动作就叫标准化。为什么叫标准化 ？x 减掉 μ，x 减掉 μ 就是把这个中心点移到哪里？移到0嘛，对不对？对称于0的嘛，对不对？像这个PDF 的话，常态分为 PDF x 减掉 μ 的话，就表示它把坐标轴从中心从 μ 移到坐标轴之里，对不对？坐标轴之里。好，那除以 sigma 呢是什么意思？除以 sigma 什么意思？就所谓的把去单位化，什么意思 ？x 假如是身高的话，请问一下 μ 的单位是什么 ？x 的 x 是假设是公分啊，身高是公分，它减掉 μ， 请问一下它减掉 μ 的单位是什么？公分，对不对？公分。好，所以 x 可以减 μ， 是因为单位相同，对不对？单位相同可以相减。好，再来一个 x 跟 μ 跟 sigma 能不能互相运算？请问一下能不能互相运算？请问一下 sigma 的单位是什么 ？sigma 的单位有没有概念？对，一样公分啊，对不对？一样是公分啊。好，那公分除以公分，公分除以公分会怎么样？变成没有单位，对不对？没有单位的意思其实就标准化，对不对？没有单位的东西就要标准化。好，那假设我有另外一个 y， 对不对？我有另外一个 y，y 是什么？体重的话 ，y 是体重，y 体重单位是什么？公斤，对不对？公斤嘛。它的标准差是什么？它的标准差也是公斤嘛，对不对？好，那我们一个很简单的问题说，那你能不能比较身高的标准差跟体重的标准差？你能不能拿来比？不能比，因为单位不一样，对不对？好，因为单位不一样，怎么比？那怎么比？对不对？我想知道，身高的标准差跟体重标准差的分散程度嘛，标准差是不是分散程度？我们比，怎么比？求它什么？观点。就身高和体重的整个散布，然后去对它。OK。还有没有其他想法？很好，很好，讲出来很好啊，对不对？讲错是更好啊。不要，真的在课堂上不要好面子啊，讲错真的很好，对不对？标准化之后再比啊，标准化之后再来比，对啊，很好，对不对？用什么标准化？通常用什么标准？sigma 除以什么？身高身高的 scale 是差不多，我们不是讲140到190，对不对？所以它 scale 比较大，它体重差不多50到90，scale 比较小。所以
身高的标准差一定比较大，表面的值啊一定比较大。好，那我既然要比较这两个标准差，那我怎么除以什么？除以 n 啊，个数啊，除以个数，个数没有单位，所以你除外还是不能比，对不对？标准化你刚才讲了，还用什么？很显然不是这个啊，不是这个标准化的意思。我们所谓标准化是去单位，对不对？标准化有一个作用，去单位，怎么去？除以谁？啊？没有，个数没有单位啊。体重是公斤，身高是公分，我要这两个可以比。除以它的 range。啊？除以它的 range， 有点接近，有点接近，但是通常不会除以 range， 因为 range 也是离散程度，啊，也是离散程度。OK， 还有一个 scale 不一样嘛，对不对？它 scale 不一样，啊？不一样，那你把它调整一样。对，调整一样，用什么调？就是除它的那个它的单位跟它除它单位。啊，对啊，所以分母要用什么除啊？分母就是它头减到尾减到头的那个，大家除起来变一样。哦。身高的，比如说假设是那个160减掉140嘛。最大减最小。最小，然后减对 range。OK range 好，那标准它跟 range 其实有关系的，啊，很好很好的观念，它就没有单位了嘛，对不对？就没有单位。好 ，OK anyway， 那但是 range 跟标准差大概4倍，通常大概4倍，因为它是从常态分配来看的。OK， 啊，所以只要大家除起来都是4倍，就没什么好比的，你知道意思吧？啊 ，OK， 很好了，很好的观念了哈，很好的观念。那通常那个是什么？我们知道 range， 我就可以直接估算标准差，就大概除以4，或者除以6，哎，那是另外一个做法，啊，另外一个做法。但是我现在讲的是要把它拿身高跟体重来比，我要把它先去单位才能比，对不对？什么叫标准化？对不对？它除以什么？除以什么？再给你一个提示，我们讲说统计没这么难，只有三个最常见的那个参数在那边换来换去而已。所以除以什么？它除以什么？啊？随便猜一猜啦，3个东西随便猜一猜。问题是你不知道哪3个东西就很麻烦。啊？你有还有什么？一个是标准。对，标准差不可能啊。啊，对啊。那标准差除以什么？除以 P。为什么你要猜错的那个呢？对啊。除以缪啊，对啊，除以缪啦，对不对？除以缪啦，sigma 除以缪，再乘上100，是不是？因为它没有单位啦，就变百分比啊，百分比大家都可以比啊，了解意思吧 ？OK， 好，那一除出来，这个叫做变异系数 CV，coefficient of variation， 自己写一下 ，OK。这我们因为不会再回到那里，我是突然想到这样子，就说顺便讲一下，我们通常不会再回去那再特别强调，但是所有的电脑的 output 经常会打这个数字出来 ，CV， 对不对？好，我就知道它离散程度到底合不合理，是不是？但是我身高跟体重不能直接拿来比，就用这样标准化，了解意思吧？好，请问一下这个逻辑你能接受吗？你能吸收吗？去单位之后我再来比较，这个观念啊，我意思是说这个观念，你会觉得很难吗？那你能不能把它用在你的日常生活里面？对不对？可以吧？你就去想啊，我碰到问题，能不能用这个逻辑去解决问题 ？OK， 好，怎么解决问题？顺便再跟你演示一下。sigma 除以 mu， 所以对经济的人来讲，它叫做单位报酬之下的风险，因为 sigma 代表风险。OK， 那 Sharp 指标在做 portfolio， 还记不记得我上次举那个 portfolio？
是 mu 除以 sigma， 就是 Sharp 的 portfolio 的指标 ，mu 除以 sigma， 所以它经济的意涵叫什么？单位风险之下，我的平均报酬是多少 ？OK， 这对经纪人来讲，他们是喜欢去讲这种东西，对不对？把一个指标活性化，你知道吗？活化，让它变得有意义。OK， 了解意思吧？所以有一次我在大陆就看过一篇 paper， 他在写什么 ？Sharp 指标用 mu 除以 sigma， 对不对？那我们这个作者就还蛮天才的，他就把它倒过来，他就把它弄成 sigma 除以 mu， 其实 sigma 除以 mu 就是统计里面常讲的 CB 而已，对不对？就是 CB， 就是变异系数，了啊，中文自己写，就这样啊。但是也很好啊，就做 research 啊，对不对？他 Sharp 讲那个单位风险之下的平均报酬，我把它倒过来就变成是平均报酬单位报酬之下我承受的风险，意思一样，对不对？只是倒过来讲。好 ，OK， 那标准化之后呢 ，CDF 就变成这个样子变成这个样子 ，f of z 等于这个，你看到 mu 不见了，你看到 sigma 也不见了，在这个里面，对不对？本来有 mu， 本来有 sigma 在这里，这边现在全部没有，对不对？因为 mu 是等于多少 ？mu 等于0。然后你只要把它带进去 ，mu 是不是等于0？你只要带进去这里的话 ，mu 是不是等于0？sigma 等于多少 ？sigma 等于多少？你对照一下这两个，所以这个 mu 是变成多少？0。那这个 sigma 变多少才会变成这样子？1嘛，对不对？1呀，好，就变成这样。所以标准常态分配的平均值是0，变数是1，就这样。好，只是让你熟悉一下 CDF、PDF， 一样，到最后不会叫你去做积分，都是用 Excel 算积分的概念但是你至少要看懂了人家开玩笑讲，没有吃过猪肉，看过猪走路，对不对？好 ，Anyway， 它 CDF 就长这个样子，它PDF 长这个样子。好，所以你注意看一下，在 z 等于0的地方，你有没有看到它的高度是多少？这边注意看一下，0.39左右，对不对？但是这一个 PDF 的高度没有意义，没有特别的意义我们关心的是它的面积，对不对？我从-1积到0，这个面积是多少？对不对？我从-2积到正2，或者是-2积到0的几率是多少？但你知道总面积从负胸大一直到正负胸大，这个总面积就是这个粉红色线底下的面积一定是多少？1一定是1。OK， 了解意思吧？好，那它的 CDF 就是把它积分起来，对不对？它的标准的定义就是 f of z 等于 p， z 大 Z 小于等于小 z。它的定义，它的运算就是负胸大积到 z，f of y dy。好，那这个积分积起来以后，它的图形就变成这个。CDF 是从负胸大负4开始，你可以看到它，我只画到-4，对不对？-4一直到正4，几乎都已经从0一直慢慢升到1，对不对？升到1。好，所以接下来我们关心的是它这后面这几个数字，对不对？我们真正关心的是这个东西这个标准化的这些数字，这代表的意义是什么 ？OK， 好，你可以看到绝对值
哦，我这边都用绝对值，绝对值大于1.645等于0.10，这是什么意思？就是大于1.645，z 绝对值大于1.645的话，代表双轨，代表 z 大于1.645跟 z 小于1.645。好，那你刚刚学统计，刚开始学你不会很熟悉的话，一定要画图。所以为什么我这个可以一定要画图？用意在哪里？让你感觉，让你看得到。好，以前我们在做题目就是用手这样子画一下这种图而已。那我现在让你 PDF， 让你 Excel 都看得到，你自己也会画，去感受一下。啊，我们早期要画这个图还不容易呢，很难，对不对？那现在很容易。好，那你就可以很容易看出来，1.645在哪里？差不多在这里，对不对？它负1.645呢，差不多在这里，啊，差不多这里。所以呢，我是变成是双轨，绝对值大于1.645变成双轨，意思就是说 z 小于左边这一轨，跟 z 大于1.645这个是这边，那你就把它标示起来，对不对？你把它做标记做起来，哦，我就是要求这里面的这相对的几率 ，OK， 是不是这样？那就是0.10，那因为它又是对称，所以你单边的几率一定是多少？0.05，对不对？对称嘛，啊，对称，常态分配对称一点，好，那一样，假如是0.05，单边是，双边是0.05，那单边一定是多少？0.025，对不对？0.025，那0.025相对的1.96接近2，大概在这里 ，OK， 它这是2.575，是0.01 ，OK， 好，所以对常态分配来讲，我们经常有一句话叫做0在2个标准差之间，在1个标准差之间，这里我们经常就要再去算，在加减1个标准差相对应的这个几率是多少，对不对？相对应的几率，加减1个标准差相对应的几率是多少？大概是68点多 ，OK，68%，68%。那加减2个标准差，这里加减2个标准差是多少？95，加减3个标准差，大概99，对不对？这大概到3个标准差，就是差不多99这样子。好，常态分配涵盖的面积的这个，通常我们会这样子去看那个它的几率。好，所以从这个图里面你要特别注意几件事情，有两个不一样的东西，你一定要非常清楚。第一个是它的坐标轴，坐标轴是代表什么意义 ？OK， 常态分配有常态分配 ，chi-square 有 chi-square，f 分配 t 分配，通通都不一样，对不对？这个是代表它的值，对不对？它的值啊，它 z 就是标准常态分配，这个就是 z 值，坐标值，对不对？那我们会去求这个1.645、1.96、2.575这个，有时候我们又给它一个名称，英文叫做 cut point， 啊 ，cut off point 之类的。那我们中文把它翻成临界值 ，OK， 就翻成临界值，就是指这个横坐标的值 ，OK。那临界值相对应的这个临界值相对应的几率，在这个图里面是代表什么？代表面积，对不对？几率嘛，几率是不是代表这个之后的面积？你把它画一下这个面积。啊，所以一个是面积，一个是什么？坐标值，临界值。好，这两个东西一定要分清楚。然后呢，在Excel里面，哪一个方形代表什么？哪一个方形代表什么？你就要去对应。OK， 好，那先让你知道一下，所有的分配都有两个值，一个叫 DIST， 一个叫 INV。啊，等一下你看Excel的函数就是长这两个东西。INV 是什么 ？INV 啊 ，DIST 是什么？先讲 DIST。DIST 是我给它一个值，比如说是1，对不对？1，然后我去求 DIST 的话是求它1对应上去的面积，就是几率。倒过来，我给它几率，要求临界值，就是什么？就是 INV， 听懂意思吗？啊，所以你到最后一定要非常熟悉这两个东西。
一个是从几率换成临界值，一个是从临界值换成几率。再讲一次 ，DST 是从临界值换成几率，去算它的相对应的几率。INV 是从几率给定几率的值去求它的临界值。OK， 好，所以基本上就是面积换临界值，几率换临界几率换临界值，或者临界值换成几率，就这样子。OK， 了解意思吧？好 ，OK， 好，赶快看一下这个。假设全校的身高我们已经知道是165，然后变因数是100，记住大部分的教科书这边都是写 sigma 平方，这个参数了都是写 sigma 平方，所以你假如是这样子写 sigma 平方，你要求标准差一定要开根号，对不对？这个开根号，开根号就是10，然后来当式求 x 小于180。或者是150到170，或者是 x 减165大于10的这个几率。好，那这一段全部是让你经过传统的方式，先把它转换成标准常态分配。所以你只要学过统计，我就开玩笑讲，你可能会被污染，变得很喜欢计算。对不对？叫你不算，你还不觉得不舒服。但是我告诉你，等一下告诉你 ，Excel 就是直接算，根本不要再去换，对不对？换成标准常态，因为我这样子换成标准常态分配的话，我中间还要计算180减掉165除以10是1.5，这个我还要用手算，对不对？好，手算以后才能用某某 SDSD 去算。好，等一下我就直接告诉你怎么算，用常态分配算就好好，但是在这过程里面呢，我们还是稍微要了解一下，这边就出现这些东西了，叫做什么？双坐标，我把它称为双坐标。OK， 标准常态分配 ，x 是原始的分配，是身高，我把标准化之后变成 z 分配，对不对？所以本来 x 是 μ 的话是165在这里，标准常态分配之后它变成0.1，对不对？变成0.1，再坐标画在这里，这两个是对称，对不对？所以我们这边会写 μ 加2个标准差，这边写 μ 减2个标准差，对不对？这个。好，顺便给你脑力激荡一下，为什么 μ 跟 sigma 可以相加减？为什么？很好，跟我一样，对不对？了解意思吧？讲出来，讲出来，你不要说只是想在里面，很好，他们两个讲出来，是不是 ？OK。赵志雅，你听第二次了，你听第二次的作用在哪里？你就让他练习，不是听懂而已，你要讲出来，是不是？了解意思吧？下次变成你来教了，是不是？你听第二次就是要有这个想法啊，不是听懂而已，这样能够讲出来。OK， 好，这个标准差嘛可以相加减，所以我们习惯就会讲 μ 加2个标准差，加减2个标准，加减3个标准差，4个标准差，就是这个意思。但是 μ 跟变因数就不能相加减，对不对？变因数的单位是什么？平方嘛，对不对？平方所以平方公分的意思是什么？面积嘛，对啊，所以是什么？就到医院去，到你们医院去，我要量身高，所以是什么？站着量一次，躺着再量一次，对不对？就比较没有意义了。这个面积啊，不然这实物上就比较难。当然了，好，当然开玩笑了哈。那体重也是一样嘛，站着量一次嘛，躺着再量一次，就是平方公斤。OK，anyway，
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基本统计的观念了OK， 好，顺便再问你一下那为什么要这么麻烦去算四个平方，然后再开根号变标准差，然后可以相加减？为什么？另外一个所谓的误差，我们在衡量误差的话，我就直接用绝对误差就好了，绝对误差直接相减，对不对？两个东西直接相减，它就是变成误差，误差就直接绝对值，因为误差有正有负嘛，对不对？减掉平均值嘛，有正有负我就直接当误差就好了。为什么还要再平方？误差还要再平方，就是 xi 减掉 x bar 再平方，对不对？为什么要再平方？再开根号，为什么要这么复杂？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直接求绝对值就好了，就是 xi 减掉 x bar 求绝对值，可不可以？单位就一样啊，不是吗？好，念博士就要有求知的精神，每一个小地方你都要去想，所以很复杂的好，告诉你一个事实，以后念到线性模式的时候，你就会碰到这个问题，对不对？很多东西都是要平方都是用平方和再去分解，直交分解。我先只告诉你一个很简单的观念，因为平方有一个非常好的数学特性。你念过工程，你知道泰勒展开式，泰勒在某个点，泰勒展开2级，通常也是用2级平方项取到平方项，它可以取3次方、4次方、5次方更精准，但是通常我们取到2次方，对不对？近似，对平方。平方在数学统计里面，尤其在统计里面更好用。OK， 因为到后面我们线性模式的时候，它分解的时候就要直交分解，平方项正好可以直交分解。OK， 先预告一下。好，那有人说，我用绝对误差就好了，对不对？刚才我讲绝对误差可以用。结果你知道吗？因为所有的统计都是用平方误差，结果应用绝对误差之后，你就要去 study 它有什么特性，有什么？但是因为它的数学特性比较难，因为你不知道它在什么时候会变正，什么时候变负，所以它数学操作很困难。平方项全部都是正的，对不对？平方项全部都是正的，所以很容易操作这样子。OK， 好，但是呢，有人因为这样子。去把它应用在回归上，我只要取绝对误差的话会怎么样？参数要怎么分析？Paper 登了申教授了 ，OK， 这个叫做学术，听懂意思吗？博士就是这样子来的 ，OK， 申教授就是这样子来的，叫鸡毛蒜皮的事去找看看人家没做过，就是可以去做看。这通常是数学统计人在做的好，看一下要怎么求这个几率0.93，9332。好，我们马上用 Excel 算看看。OK， 马上用 Excel 带进去，常态分配，对不对？我现在要求多少？160，平均165，标准差是10。对不对？我要求小于180的几率是多少？我当然可以先把它标准化，变成是1.5，然后查标准常态分配1.5的，好1.5左尾的几率 ，OK。好，那我2个方式我都可以求，但是我们快先看一下，这个是常态分配 normal， 有没有看到它就出现一堆这个东西？黄色的部分代表是旧的版本。没有点，那现在新的版本是有点，所以我们尽量用新的版本做。OK， 点 DST 点 IMV S 点 S 点 DST 点 DIV， 这个 S 就是代表标准常态分配。OK， 标准常态分配多加一个 S， 没有的话就是一般的常态分配。OK， 那你答左尾 no 点 DST
加左括号，它后面的参数就出来了，对不对？你就照抄就对了。OK， 那 x 是它的值，就是180，然后平均值多少？165，然后标准差10，然后 CDF 跟 PDF， 好，0就是代表 false，1代表 true，true 就是 CDF，false 就 PDF。OK， 那常态分配 PDF 基本上只有画图有用，剩下是没有意义的。OK， 那你通常就是算累积分配，是算几率。好，那这个180就是从负重大积到180的几率是多少，对不对？所以用1，右括号可以不用打，直接按 Enter，0.9331，前面跟这个几率是不是一样？对不对？0.9331。好，你可以再自己 check 一下，我只要用标准常态分配去做的话，会变成什么？是不是多加一个 s， 多加一个 s 啊？但是你这边就要运算了，对不对？这边要运算了，把 x 减180减掉多少？165除以10，对不对？啊，所以你就要打这个180减掉165除以10。那现在我们简化一点，就是1.5。后面要一样的啊，要1切。哦，错，打错了。这个是1.5，好，0.936。马上对照一下这个图形，马上对照一下，你心里面马上有浮现这个图形，1在哪里？1.5在哪里？1.5在这里，对不对？1.5在这里，所以它是左尾的几率，左尾的几率一定大于多少？一定大于0.5，因为0是0.5，一半正好0.5，对不对？好，所以你刚开始不习惯，你一定要浮现，心里面马上浮现这个东西，或者是用笔画一下，对不对？然后自己画一下，哦，这面积是在哪一段 ？OK， 好，所以一样，那你回去你就可以自己练习的啦，哦，自己练习的，这个所有的东西都是一样。它150到170，150到170怎么办？就是变成是要用减的，对不对？用减的，因为是左尾嘛，所以我就左尾负重大积到170，减掉负重大积到150，是不是就是150到170之间？是不是这样 ？OK， 好，所以就变成是等于，后来我用 copy 比较快，再来改。OK， 这个是170，对不对？现在是170到哪里？100多少那个速度？是不是？150到170啊，所以是170减掉150，点 DST 150，然后一样是16，然后是10，然后是1，相减。170到150 ，OK， 所以是0.7多。哦，对，150到170到150。180到170。哦，这边打错了，这个是全部打错了。170啊，那这个是16，那这个是一样16啊，那就对了，0.6246，0.6246，17，对不对 ？OK， 所以你就可以做任何你想要做的事情，直接用常态分配做就好，不要再画成标准常态。啊，那这一题一样，这一题其实你把它画出来就变成 x 要大于多少？大于175，或者 x 要小于155，那你就个别算几率把它加起来就可以了，对不对？好，那重点是大于175要怎么算？
x 大于175，因为我们都是用 CDF 算，所以它只有左尾。那我要右尾的话，就变成要1减，对不对？就变成1减。所以这一题是变成什么？等于一样 normal 点 dst， 然后155，对不对？10嘛，155，然后165，一样11，然后再加上，这是左尾的，对不对？然后再加上右尾。其实它对称，你直接乘以2就可以了，对不对？你只要知道的话，对称，它直接乘以2就结束。但是我们只要为了就是完整一点，就变成是1减掉多少 ？normal 点 dst， 然后165到大于等于是大于175嘛，175，然后165，然后10，然后3173，对一下答案对不对？3174，进位，对不对？所以就是变成左尾右尾，左尾右尾，要看你要求哪一段，还是要中间一半之类的，看你怎么去换。那Excel这一方面，几乎你都不用什么再去转换成标准常态分配，再去查表，都不需要，对不对？都不需要，就直接算就结束。OK， 有没有问题？这里到这里。30秒，让你休息一下，跟旁边人讲一下话。问候他家人好不好？写 email 给我。今天我们就问掉，根本不知道是谁。刘什么？刘议员。去多久了？所以想这而已。这一股啊，不能请太多假，学习。啊 ，OK， 好。
问题？没问题，很好。OK。好，继续。P 分配。还继续有钱了，要不要休息一下算了？啊？